Hello， 大家好，我是 K 线西游战法创始人炊事团团长。订阅我的频道，读懂 K 线背后的秘密。今天是北京时间2022年3月13日下午的17:08，我在这里给大家解读比特币的盘面啊。在最近的48个小时当中，比特币一直在围绕39000美金到38000美金做一个窄幅的收敛震荡。这个收敛震荡非常无聊，无聊极致，无聊透顶啊！但在这个震荡过程当中，我们发现了比特币的结构从最开始的大开口的收敛像这个白色线画出来的这个大开口收敛，逐渐向红色线这个窄幅收敛过渡。那这个窄幅收敛呢，它会有个交点，这个交点呢就在下周的3月16日发生3月16日发生，今天是3月13日3月16日到达这个焦点那在这个焦点位这个焦点位近焦点这个区间上，比特币容易发生什么呢？容易发生变盘变盘的方向在哪儿呢？变盘的方向在哪儿呢？我认为比特币如果出现一个窄幅的变盘，它是容易反弹上涨的。反弹上涨目标位在哪儿呢？目标位我认为在40500美金附近为什么说这里呢？它在上方有个结构上方这个结构构成了它的一个压力线上方它有个四小时级别的见顶的一个结构，这个结构呢波峰的连线连接过来之后，我们发现了40500这里存在了一个压力位。那在这样的一个压力位上呢，我们认为比特币容易发生什么呢？一个反弹反弹顶到这个40500美金附近，然后呢到达这里它是有压力作用的。压力作用的话，它正在运行一个黄色线和红色线构成的一个大开口的收敛结构在这样的压力过程当中呢，我们认为在到达40500美金附近之后由于这里有个焦点焦点位构成什么呢？构成一个黑洞，我们可以理解成黑洞。在这个黑洞作用的影响下比特币价格还会重新回落，重新回落下来跌破这个收敛区间。所以呢，在这里盘面张当中容易出现一个什么呢？谎骗性的诱多行情在这个结构当中是容易出现的第一点呢，我们给出了一个窄收敛的四小时级别的结构容易发生一轮小级别的反弹。那第二点呢，我要说的是这个反弹会对3月10号的这根大阴线做一个回补做一个回补，这是在盘面当中可能发生的事情为什么说可能发生呢？因为在我的这个理论里面，一个窄的收敛是非常容易做突破动作的非常容易做突破动作的。那突破完成之后，上方遇压力回落回落的过程当中呢，这个焦点位构成了一个吸引力的作用吸引力的作用，所以呢盘面容易出现一个反弹之后再度下行整体来说呢比特币在周线级别完成下跌吸油之后，周线级别完成这一前面这轮下跌吸油之后，日线结构反复的震荡整理，日线结构反复的震荡震荡下跌反弹之后下跌，反弹之后下跌，反弹之后下跌。所以呢这里呢做一个小幅的回补动作我认为是可能性很大的。那回补之后呢第一个是回补，回补之后遇到压力位40500附近再度下行再度下行。整体来说呢，盘面仍然处在一个日线级别的下跌趋势当中，我们调到日线日线级别的下跌趋势当中3月3日的这根阴线呢，作为一个标志性的阴线，悟空首阴。那悟空呢是从石头缝里蹦出来的，所以悟空的走势非常突出。悟空走出来之后呢，走八戒，那这里呢就是一个八戒的位置，八戒的位置，八戒之后发生了很多的震荡这些震荡呢都包括在八戒的这个趋势当中，这根 K 线当中所以呢我认为当前呢这个反弹也是小的反弹，这个反弹呢是要被这根阴线打死的，也就是被八戒打死的。那在行情当中有人会说做多也能挣钱，做空也能挣钱，那你为什么在这个行情当中只做空头呢？因为我一直在表示我在熊市当中只做空头因为很多时候这个盘面的变化是为了让你上当受骗的比如说这几轮的反弹遇压力位遇压力位就回打下来，遇压力位就回打下来，那你呢
你在追涨的过程当中很容易被套牢在高点，而且你套牢在高点之后啊，你不容易出逃啊，你的筹码会受到非常多的损失，而且不容易解套。为什么不容易解套呢？因为当前大的趋势是在一个熊市当中运行，你只有做对一个趋势啊，你才能可能最终获利。你在机会上来说，你做多也能赚钱，做空也能赚钱，但是你做多也可能亏钱，做空也可能亏钱，对吧？这个世界是相互平衡的，对吧？做多能赚啊，做空也能赚，但做多能亏，做空也能亏。但你如果站在了对的趋势上啊，你最后呢，你会获利很多啊，因为大的趋势啊，在周线级别上，我们刚才说了啊，周线级别上已经出现了下跌吸油的动作，然后日线级别反复啊，有所反复。那在这样的盘面当中啊，做空啊，已经是一个行情当中最主流的方向了啊，最主流的方向了。即使它有反弹，它也会下来。那我们为什么不做空呢？对吧？为什么不做空呢？做空是我们在比特币熊市当中唯一的一个大的趋势上的获利方向啊。有了这个大的趋势，第二点呢，我在几堂课之前一直在说，你要掌握一个位置。那我们就给出你一个位置啊，给出你一个位置啊。这个位置呢，我说是在$40,000附近啊。为什么这么说呢？因为它形成了一个窄的收敛震荡之后，确实容易在这里发动突破，做一个做一个谎骗性 K 线啊，这个谎骗性 K 线就是诱惑你啊前往多头的方向。但是我们已经看到了，在四小时级别上啊，前高附近啊，前面这个45470附近啊，在盘整过程当中，我们打到小时线，我们就能看得非常清楚啊。波峰的连线连接过来之后啊，形成了一个压力线。这个压力线呢，在3月10号都一直在起作用。那如果比特币能够发生反弹呢，在40500啊，这个强烈的压力线这个区间上啊，就容易再次回落啊。所以呢，我认为这个行情在波动当中，你找对了趋势，找对了这个位置啊，再一个就是控制你的仓位了啊。我这节课一直在说这几点，就是仓位、趋势还有你的位置，对吧？我能给出的现在是两点，一个是趋势，大趋势是下行，但是有可能在这个窄的收敛过程当中有可能发生反弹，反弹的目标位是40500啊，反弹到这里受压力啊，它还要下行啊。趋势和位置给到你了，那下一步呢，你要控制什么呢？控制自己的仓位。你怎么控制自己的仓位呢？对吧？怎么控制自己的仓位呢？你要小步的进场啊，掂着小碎步进到这个行情里面，找对自己的止损啊，控制自己的急于入场的一个心情啊。有的朋友可能听完我课立刻啊，你不是说做空嘛，对吧？立刻啊全仓 all in 空头，对吧？那你这样做的话，如果它发生反弹啊，你就要面临啊仓位上的损失，对吧？那你如果小步伐啊，比如说这个位置你进5%空头啊，如果它反弹你加仓，反弹加仓到这个位置，你认为是可以加到20%了，对吧？那如果它再继续往上涨的话呢，再继续往上涨的话，你设置一个止损啊。最重要的啊，在盘面当中最重要的是保住你的本金，保住你的本金。如果到42000附近啊，你的这个空头已经开始受到损失了，先停止是什么意思呢？先止损出来，因为它在上方呢还有一个更大的压力位。这个压力位啊，我告诉你是非常重要的。这个压力位我在前面的行情当中一直在说屡试不爽啊。日线级别上呢，它在去年的三四五月份波峰的连线过来之后啊，在43500到44000啊这个位置，它有个重要的压力位啊。所以呢，你做趋势的话，看长做短，对吧？首先呢，你要布局空头，然后你有几个参考点啊。第一个参考点就是这个一小时线上形成震荡之后啊，波峰连线连接过来的压力位在41300附近啊。
在这个41,300美金附近，在这里呢，你可以布局空单啊，布局空单。然后呢，如果它拉到42,000呢，你做一个止损动作，等待它进入下一个压力位啊，下个压力位啊，在43,500这里啊，在这里。所以呢，你控制你的仓位，对吧？找准位置啊，判断好方向啊，这三点啊，在盘面当中这三点你都做对了啊。大概率会怎么样呢？赚到行情当中趋势上的钱。回到刚才那个话题啊，刚才说多也能赚钱，空也能赚钱，对吧？但是啊，趋势上赚的钱会比你多空赚的钱要多得多得多啊，因为比特币啊，它在目前的熊市当中啊，回调的目标是要达到80%的啊，达到80%的。那现在这个位置啊，距离底部区域还有65%以上的下跌空间啊，这个是在我们前几堂课上测量出来的啊。所以呢，你站住这个趋势啊，如果有机会啊，尽量能站住这个趋势，在这个趋势的位置上啊，在这个趋势的高位上建立自己的空单啊，会获得很高的利润啊。同时呢，还要控制仓位啊，尽最大可能性保住自己的大部分的本金啊，这是你控制心态的一个过程啊。所以呢，你要理解我的话啊，三点：趋势、位置和仓位啊，控制住，所以才能在这个盘面当中大赚特赚啊！因为在趋势当中赚的钱是要比你多空赚的钱，被别人被这个行情骗赚的钱要多得多得多，对吧？所以呢，在震荡整理过程当中，我们还是要多说两句啊，因为这个盘面啊，很快就会要有变化。在这个变化过程当中呢，人的心是特别浮躁的啊，所以呢，很多人说计划交易知行合一，对吧？有很多分析师给出这个观点啊，给出这个观点，但是他不这么做啊。为什么不这么做呢？他说这个行情一路下跌，对吧？本来应该做空，但是他就想着啊，找各种理由去抄底。我跟你说，这是绝对错误的啊！盘面目前来看啊，已经进入到一个绝对的熊市当中啊，获利的方向只有一个方向，就是做空。顺势而为啊，顺势而为是最难的。盘面在下跌的过程当中啊，总会听见啊，有人说要抄底。为什么这些人说要抄底呢？因为抄底啊，会给他带来更多的快乐，他觉得自己抄底之后获利的这部分啊，他比别人强，对吧？啊，做对一次啊，比别人强，然后通过这种他就上瘾了，身体里面产生多巴胺，让他非常亢奋啊，每次他都想抄底，是一种成瘾性，类似我们喝茶喝咖啡一样，那里面有咖啡因啊，每次你喝茶喝咖啡的时候，那种东西会让你感觉快乐，身体产生多巴胺。但是呢，我认为啊，这种快乐它是短暂的啊，身体这个多巴胺呢，它只是让你一时的快乐，快乐过后呢，有的时候会更痛苦啊。但是呢，身体里面还有一种东西叫内啡肽啊，我长跑的时候，我跑到1000米以上的时候啊，我的身体里开始分泌内啡肽啊，让我们的呼吸加强，心跳加强，然后让我们身体更舒服啊，更能忍受疼痛啊，更有耐力。那这种快乐是长久的。那我在创作的时候，我在写作的时候，我在写我的这本 K 线吸油战法的时候，那我的身体里面啊，我在工作一段时间之后，我的身体里自然分泌这种内啡肽，它是比多巴胺更让人快乐的。那我们在行情当中呢，顺势而为，我跟你说，顺势而为，我们自然会产生这种啊，让我们一直兴奋下去的这种内啡肽啊，顺势而为是最快乐的啊，要比你短暂的去抄底啊，去抄底，逆势抄底啊，逆势抄底这种快乐要强烈
不止100倍啊，所以呢，不扯那么远，这个盘面啊，行情还是在下跌的趋势当中啊，我们找这个在震荡的盘面当中找到一个相对来说的高位啊，相对来说的高位啊，然后就容易在这个行情当中一直获利。我是不建议高倍杠杆的，低倍杠杆做下去就好了。然后以太坊这个结构啊，我们看到绿色线画出来的这个波峰雷线和波谷雷线啊，这是日线级别的啊，它在3000美金附近构成了一个压力。然后在这个 CL 级别上啊，目前来看啊，出现了一个大开口的收敛动作啊，那这个动作的压力位呢是在2800美金附近。那如果反弹能够到达2800到3000美金之间啊，是一个做空的位置。然后目前来看，黄色收敛这个开口角度还是比较大的，所以在震荡过程形成4次波峰之后，目前形成了4次波谷之后啊，刚才说错了，纠正一下，4次波谷之后容易跌破啊，容易跌破之后继续下行啊。还是说了，以太坊这轮行情啊，目前走的震荡还是比较多，但是它的下跌空间还是非常巨大啊！我认为至少能看到500到1000美金的以太坊。Luna 这个盘面啊，我们已经看到了一个什么呢？啊，在形成双头之后，出现了一个日线级别的大阴线啊。这根大阴线呢，可以作为标志性的阴线，在 CL 级别上呢，我们看到了它正在往这个前面形成的结构啊，这个大型的收敛结构啊，支撑位啊，在这里。85美金这里，我们之前说了85美金这里是容易形成反弹的，那形成反弹之后啊，它的震荡区间啊，下一个台阶就是92美金到85美金附近啊，这里形成一个震荡区间，最终呢在盘面震荡过程当中啊，形成了一个阻力位处于93美金的一个上方有水平压力位的一个震荡的收敛结构啊，那在这个收敛结构过程当中呢，更容易出现下行。然后呢，日线级别出现悟空阴线之后啊，容易出现日线级别的下跌吸油。下跌吸油的目标位是在66美金啊，是在66美金。所以呢，整体盘面啊，山寨币来说，我是看空的啊。这轮行情 ，Luna 涨得非常高啊，市值之前啊已经突破了排名第六啊，排名第六接近了 BNB 啊。那它的回调啊，我认为也是非常凶狠的啊，非常凶狠的。那今天的节目就到这里，感谢大家的收看，同时希望大家能够订阅我的频道，感谢大家，再见。